这里有肉松啊，有肉松包，这里拿一个出来，拿一个肉松包出来，你拿一点肉松出来，来呀、啊。这个对，拿一点出来。要几个呢？不用几个，拿一个就行了。好，拿过来。自己拿一点水过来，拿一点水过来，拿个碗，拿一点水过来。你是之前有过这样的吗？我不是，我昨天买的吗？我以前也经常吃的。那你有在我们这边买过吗？买过啊。那你有没有带过来给我们的？你先拿个碗，拿个盘子过来嘛。这个我们现在在这里弄，如果是说你是在我们这边有什么问题的话呢，我们这边会跟上面讲，然后让上面去跟你解决。你自己拿一点东西过来洗一下。我们也只是说帮上面打工的。我知道你是帮上面打工的，但是你打工的你这个食品有这个，你拿一点水过来就行了。你稍等一下吧。就这些，你拿点水过来，拿点水过来。您稍等一下啊。你这里还有。阿燕，你来看一下，我打个电话给你。你不用打电话，你先拿点水过来啊。拿一点水过来，拿一点水过来，就是那个东西，拿一点水过来，就你那个舀水的那个，拿一点水过来先。您是干嘛的？我没有干嘛呀，你拿一点水过来嘛。我没想干嘛。我没想干嘛呀，你拿一点水过来，我叫你。不是，你把那个杯子拿一点水过来就可以了吗？哦哟。听到没有啊？我知道你们都是打工的，又不是我。您不可以进来，所以真的我们是。那你弄点水出来啊！就这么简单。你快点给我弄点水啊！听到没有啊？你弄一点水过来吗？这么简单的事。这是是实在是。对啊。是没什么问题就没有什么问题吗？弄点水过来就好了呀。这洗出来全是棉花，你自己看。棉花。你自己看吗？来，你这是电源，不要拍我，不拍你，拍谁啊？拍你们电了，就这么大的电，这是做什么企业啊？你这是，你自己看啊，全是棉花呀、啊，你别躲啊，躲什么呀？又不会拍你了，你拍我是那个是，你这全是棉花呀、啊，你这是搞什么呀？你这么大的店搞这个棉花在这里卖啊？你这是肉松啊？你这个十块，你这是卖的小区的小孩子吃的，你搞这个棉花这个在这里卖行吗？你们觉得？你这卖这么贵，还是卖棉花？你搞这个东西，你看以后小区里我放在小区的网上去，看看你们还有人，以后还有人有没有人来买你这个吃的，要不要？您不要。